据说养殖沙漠玫瑰的人越来越少了，有些花友都直接把沙漠玫瑰拉入了黑名单，信誓旦旦地表示以后绝不再养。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离奇的事情？为什么会突然被拉入黑名单呢？大家好，我是花花，今天来说一说沙漠玫瑰被拉入黑名单的几点原因。一、拉入黑名单的原因。先来听听我养沙漠玫瑰的前世今生吧。有一天，我站在花店里，被一盆绚丽夺目的沙漠玫瑰深深吸引。它粗壮的树干上开满了艳丽的花朵，仿佛一位来自异国的美人，散发着神秘而诱人的魅力。我鬼使神差地掏出钱包，将它带回了家。谁能想到，这个决定竟成了我养花生涯中最大的挑战，也带给我最深刻的领悟。刚买来的日子里，我满怀期待地照料着这株沙漠玫瑰。每天早晨，我都会轻轻抚摸它的叶子，欣赏那娇艳的花朵。好景不长，没过多久，我就发现这个美丽的新朋友并不像表面看起来那么好相处。首先让我头疼的是浇水问题。你可能会想，沙漠玫瑰嘛，肯定很耐旱吧？大错特错，这个小祖宗对水分的要求可谓是挑剔至极。有一次，我出差几天没浇水，回来就看到它蔫头耷脑的，叶子蔫巴巴地垂着，活像被霜打过的茄子。我心疼坏了，赶紧给它猛灌了一通水。谁知这一浇不要紧，竟然把根系都浇烂了。经过这次教训，我认真研究沙漠玫瑰的浇水之道，这才发现它的根系其实很浅，既不耐旱也不耐涝。浇水要讲究时机和分寸，夏天要勤，冬天要懒，简直比照顾一个挑食的孩子还麻烦。紧接着，光照问题又让我焦头烂额。沙漠玫瑰喜欢阳光，这我知道，可是谁能告诉我它到底喜欢什么样的阳光呢？烈日当头时，它蔫头耷脑，叶子还会被晒伤；光线不足时，它又会徒长，长得跟竹竿似的。我家阳台朝南，夏天简直就是个天然烤箱。可怜的沙漠玫瑰被晒得叶子卷边，花都开不好。我灵机一动，给它搭了个遮阳棚。这下好了，春秋两季还算太平，到了冬天，光照不足，它又长得歪七扭八。这一年下来，我简直成了专职搬运工，冬天往阳光地方挪，夏天往阴凉处躲，忙得不亦乐乎。好不容易解决了光照问题，花期的短暂又让我心如刀割。虽然沙漠玫瑰的花确实美得惊心动魄，但它的花期短得让人心痛。我满心期待它能开出漫天花海，结果等了好几个月才见着花骨朵。好不容易开了，没几天就谢了。更要命的是，它开花还特别挑剔，温度不对不开，湿度不对不开，光照不对不开，营养不对不开。我费尽心思伺候了大半年，就开了几朵花，还不到1周就谢了。最让人崩溃的是下雨天，沙漠玫瑰的花苞娇贵得很，沾了雨水就掉。有一年，我眼看着10几个花苞就因为一场突如其来的雨，全都打了水漂。那一刻，我的心都碎了。经历了这么多挫折，我反思了一下养花的真正意义是什么？是为了炫耀，还是为了让生活更美好？渐渐的，我领悟到，养花不仅仅是在培育植物，更是在培养自己的耐心和智慧。沙漠玫瑰虽然难养，但它教会了我很多。它让我学会了细心观察、耐心等待，以及如何在困难中寻找解决方法。每一次克服困难，每一朵成功绽放的花，都给了我莫大的成就感。我也明白，不是所有人都有时间和精力去应对这些挑战。对于大多数人来说，选择一些更容易照料的植物可能更为明智。比如说长寿花就是一个狠选择，它花期长，好养活，而且花样也很漂亮。或者是一些多肉植物，它们耐旱耐晒，不用天天操心。再不济，养个绿萝也行，好养不说，还能净化空气。重要的是找到适合自己的植物，就像人与人之间的关系一样，植物与人之间也需要相互适应。选择一种你能照顾好，又能给你带来快乐的植物，才是养花的真谛。现在，每当我看到我的沙漠玫瑰，我都会心生感激。它不仅仅是一株植物，更是我生活中的一位老师。它教会我耐心、毅力，以及如何在困难中成长。
虽然照顾它并不容易，但每一次看到它绽放美丽的花朵时，我都觉得一切辛苦都是值得的。对于那些想要挑战自我的园艺爱好者，我会说，去试试吧。沙漠玫瑰或许会成为你人生中最有价值的老师之一。但对于大多数人，我的建议是，选择一种适合你生活节奏的植物，让养花成为你生活中的一份乐趣，而不是负担。无论你选择养什么花，记住，最重要的是享受这个过程。观察植物的生长，感受生命的奇迹，在照料植物的同时，也滋养自己的心灵。这才是养花的真正意义所在。既然沙漠玫瑰带给了我们这么多感悟，所以我们在养的时候一定要做好备份，这样可以一变十，十变百，越开花越多，越养越值钱，也可以继续与我们相依相伴。2. 繁殖沙漠玫瑰。关于沙漠玫瑰的繁殖，有4种方法，分别是种子繁殖、扦插繁殖、嫁接法以及压条法。今天我们介绍最简单也是成活率最高的扦插繁殖。扦插繁殖什么都好，但唯一的缺点就是扦插繁殖的沙漠玫瑰肚子很难变大，这个是由它自己的 DNA 决定的，就像金边虎尾兰扦插，金边会消失是一样的。扦插时，首先要选择合适的时间和温度比较关键。沙漠玫瑰喜好高温环境，理想的扦插温度在25度左右，即使达到30度也没问题，但温度不能低于15度，否则难以正常生长。高温的同时还要保证良好的通风，这样才能确保扦插的成功。进行扦插时，可以先把沙漠玫瑰的枝条剪下，保留大约10公分左右的长度。接着用多菌灵和生根液的混合液浸泡底部，这样可以让底部伤口吸收生根液的成分，有助于生根。然后准备一些河沙或其他颗粒状的植料装入小花盆中，因为河沙比较干净，不容易滋生真菌，非常适合扦插。将处理好的枝条插入河沙中后，要将花盆放在通风良好的地方，同时确保能够接受到光照，建议每天至少有3个小时的光照，可以选择早晨或下午的光照时段。在光照的同时，还要注意观察盆土的干湿情况。当盆土干到2-3公分时，就要及时浇透水。按照这种方法，通常不出3周的时间，枝条就能生根。有些花友会问，扦插前是否需要晾干枝条？如果你是插入营养土中，建议先晾干1周再进行扦插，以防止伤口感染黑腐。但如果使用的是河沙，由于河沙的干净特性，可以直接扦插，不需要晾干，这样可以快速愈合伤口，同时避免植株出现萎蔫的现象。在扦插过程中，如果发现枝条逐渐变硬，或者顶部和侧芽开始生长，这时可以适量补充肥料。经过1个月的养护，就可以将沙漠玫瑰移栽到新的花盆中，进行正常的养护。90%以上的人在养沙漠玫瑰时都会遇到茎秆不变粗的情况，今天分享一些经验来解决沙漠玫瑰茎秆细的问题。3. 沙漠玫瑰细茎变粗腿。想要让沙漠玫瑰变成大象腿，只需要记住9个字：晒太阳，多修剪，少浇水。具体怎么晒、怎么剪、怎么浇，那么就一起来看看吧。1. 多晒太阳。这里说的多晒太阳，指的是沙漠玫瑰在健康的情况下，已经适应了强光照才适用。不同状态的沙漠玫瑰个体对光照的抵抗力是不一样的。如果植株不健康或者刚从温室里出来，就不能长时间暴晒，容易晒黄叶子，甚至晒死。尤其刚买的沙漠玫瑰大多是温室里的速成苗，对强光的抵抗力很弱，要放在半阴处养护一段时间，逐渐加强光照锻炼，然后才能猛晒。2. 多修剪。跟其他植物一样，沙漠玫瑰也具有顶端优势，所以多修剪也非常重要。但沙漠玫瑰是多浆植物，修剪时很容易导致枝叶流失过多，而伤口回缩或者枝干干枯。怎样解决这个问题呢？2方面的工作要做好，一方面是选择合适的时间修剪，即沙漠玫瑰的休眠期和花后那段时间进行。另外一方面是要对伤口进行处理，修剪完毕用杀菌药或者植物伤口处理剂、其他物理手段等，及时让伤口封闭，避免过多枝叶流失。3. 少浇水。想让沙漠玫瑰根茎变粗，那就要少浇水，让它有危机感，学会储存水分养分，自然就慢慢变得粗壮。
但也需注意，新买的沙漠玫瑰控水一定要循序渐进，逐渐拉大浇水间隔，让它有个适应过程，根茎就会逐渐变粗。不要一下子减少浇水量，那样容易导致叶子发黄干枯和毛细根受损，影响后续长势。以上就是本期的内容，喜欢我的内容，请点赞、关注并多多转发。感谢观看，感谢粉丝的喜欢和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。